说优惠券这边集点卡，集点卡你就可以点一下，那你就可以去设定集点卡它的一些功能。哦，你可以自己去设定集点卡的功能，比如说你的集点卡设定。哦，你可以去设定集点卡的一些比如说这个客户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或者说从取卡的什么时候开始都是无限使用。那有效期间呢，就是是在有效1天前、3天前，这些你都可以设定。哦，那取卡的回馈点数是几点这样子啊？那这边有一个叫做防止不当的使用设定，也就是说，你如果说没有设定的话，它就一直刷。那这里会有一个叫做2个比如说同一天不赠送点数给同一位客户，以凌晨12点重置，就是说它过了凌晨12点，它就是这个就有效了。或者说你在指定时间1小时内，指定时间内不赠送给点数同一位客户，这个就是回答你刚才那个问题。如果说我现在这个时候跟你买，但是我到3、4个小时之后又跟你买同样东西，那你这里就可以设定3个小时之后，你再扫描就会再增加1点，这样了解吗？你应该是，如果说他跟你交易很频繁来讲的话，那个你就算不要用点数，你也可以送他一些东西了啦。对啊，几点状况是什么？几点状况哦，这里好像有一个，它这边会有一个叫做统计管理啦，但是它没办法看出到底是哪一个客户领几点这样子啊。这里只有统计资料而已，因为我问你，超商知道你几点吗？你去莱尔付账单，他会给你点数吗？请问他知道你几点吗？不知道啊。只有你点数满了之后，你才会拿去说我满5点了嘛。这样了解意思吗？所以他不知道你根本就几点，不可能知道啊。这样了解吗？就只有这里啊，他只知道说你送出几点这样子而已，但是他不知道那个人到底现在几点，懂我意思吗？他没有办法去判定你这个好友加入你之后，现在目前有5点还是6点还是7点，而是你有满5点的话，你可以截图给他说我有满5点了，因为他有扫描，他才要增加1点，他不会自己去增加1点。或者是说你满5点了，你拿去他店里说我有满5点了，这样子他才会送你东西。它的概念就是跟现在实体的几点数的概念是一模一样的概念。对。他会再一张新的给你这样子啊。你就说时间完10点之后。你要换，它就会在一张新的积点卡给你，就可以再去重新再去做计算，这样子。对啊，你10点完之后，它就完全消掉，变成重新再来啦。这个不用它自己自动清除，你到10点它就自己自动清除了。
端会啊，会收到啊，会收到这样的讯息啊。你们回去的话，你可以试看看这一种，你们可以去尝试看看，然后到5点或是2点，那你就可以自己去这样去设定看看就可以了。好，那点数来讲的话，是还蛮多人去使用这个几点的这个点数啦。好，那优惠券的话呢，我今天讲优惠券。优惠券的话是什么哈？我用这个账号好了。哦，比如说优惠券，那我优惠券去设定说，你加入我的好友就有300块优惠券，但是必须从你的网站那边有消费才会有。所以就是看说你网站，比如说点进来，加入你的购物车之后，这里有没有优惠券的这个功能？我讲的就是这个，这样了解吗？但是就是必须看你的网站有没有支援这种优惠券的功能。有的话呢，你这边就输入优惠券，这边就会有一个，就可以把它直接打折。好，那这个我可以操作一次给你们看。好，比如说买东西，然后我看我的购物车，我把优惠券输入进去，使用优惠券，就变300块了，这样懂吗？好，所以我跟你讲，你的工具是不是可以跟你的网站来做结合？这个就会比较重要。好，所以这个就是优惠券的功能。那优惠券也很简单设定，你只要在优惠券这里建立优惠券，那你把优惠券的标题打上去，比如说好，然后给他一个相片。那优惠券类型呢？它有分折扣，或是免费，或是赠品，或是现金回馈，或是其他。好，那也可以用折扣。好，那什么时间点？好，比如说现在这个时间点，好，9月1号，几点到几点？你们可以自己设定。好，比如说9月2号到9月10号的几点到几点？那优惠券的序号呢？你可以显示，那你这边可以自己输入乱码，那这样子它就可以领到优惠券。哦，比如说我输入 ABC。哦，那如果说你不知道优惠券，这边都有一个叫做乱码产生器。啊，比如说你要产生几组，长度。好，那你就可以把它 key 进来。使用次数就1次，好，那看你要不要公开啊？要的话，你就可以在官网上面
那条件限制就是可以打上。好，那你就可以预览一下。好，那你可以预览看看，点进来。这个预览明白。好，这里就有一个优惠券的序号，有看到吗？那你凭这个序号，那你就讲说，你就可以使用这个，你凭这个序号，你就可以连接到它的网站上面去做消费了。好，这边你就可以打上你的网站哈，比如说这个。这里，那它只要连到你的官网，它就可以进行把这个优惠券打在这里，那就会有折价100块，这样了解吗？那你要用什么方式让人家知道？就是透过脸书，或是透过你的 LINE 分享。那有收到了就可以看到优惠券，就直接到你的网站上面去做消费的动作，那就可以折抵100块，这样了解了哈。啊，所以呢，这个就是优惠券它的这个功能啊，优惠券。那它有抽选页面，抽选页面就是说，你可以建立一个抽选页面哈。那标题抽什么标题，抽什么你可以自己打。好，那但是呢，你选择这个抽选的那个活动的时候呢，你的优惠券要设定不可分享，也就是说你的优惠券这里你要设定不可分享，就是不是公开的，你要设定非公开，这样了解吗？这样的话，你的抽选页面这里你在建立的时候，这里才可以选择优惠券哦，比如说。那中奖率呢？你们自己可以去算，比如说100个人的话，你要去让你中奖率就是10个人，好，那你要去啊，应该是可以，我试看看。中奖次数上限。想看怎么让你抽。
下，让你抽一下。我这边想一下，要看要怎么方式让你们抽，可以直接扫 QR code 来抽的哦。这个的话，我就是用好，帮你们扫这个，加入我，然后我把这个优惠券丢给你们比较快，这样好不好？有加入了吗？好，那我再重新发一次哈。好，你们应该都有收到了吧？好，那你们点下去，是不是有看到一个优惠券？是不是看到这个优惠券有没有？那就点一下。没中。没中。要了解吗？而且他说你已抽过，不能再抽。对啊，就是不能再抽了，那你懂我意思吗？